萧贤是真飘了，叫栾云平小栾，惊呆上九星。哎，我在这，我不用叫，不用叫栾云平，叫小栾就行，叫小栾就行。别别别，站站，什么站那儿？我要让我站这儿好。怎么着？您有什么指示？我媳妇说你多玩一两圈。没问题，您说什么是什么。就是我去，就是不是，我就想再多玩两圈，我也体验一下总队长的感觉。周老师通知的我结盟了，他们要打击栾云平。哎呦，栾哥，不行，就栾云平就行。小栾我都叫了，还差这一回吗？啊，小栾啊，栾师哥。